6月24日，圣若翰诞辰。圣人诞生的信仰意义。主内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大家好。6月24日，圣教会邀请我们庆祝圣喜者若翰的诞辰，并且这个日子啊，还是个节日。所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日子，对教会来说。在我灵赞颂主本日圣人简介开始就说，庆死不庆生是教会庆祝圣人圣女的礼仪原则。我记得呀，在去年讲道中，我就对这个所谓的礼仪原则，有所解释或者有所淤立。我的依例是一方面，当然我不知道这个礼仪原则的出处；二呢是，即便这个原则是出自教会，但是我觉得用这句话来解释何为教会庆祝圣喜者若翰的诞辰的意义，我觉得这个理由啊不够充分。因此，咱们今天的默想就在先解释这一句话“庆死不庆生”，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对这个喜者若翰的诞辰的意义做一个，比较更多一点的默想啊。咱们先说这个庆死不庆生。如果庆死不庆生是教会的原则，我觉得庆死不庆生的意思是说，人人都是罪人，人只要还活着，都有犯罪的可能。啊，只有死亡才是盖棺定论的时候，而圣人圣女们呢，是否达到了圣的境界，也是到了他们死亡的时候才可以做结论的。我想，这个庆死不庆生是让我们谦卑的意思啊，人不能骄傲。其次，这个我灵赞颂主的圣人简介中，以圣母玛利亚和喜者若翰为例，说明教会庆祝圣人诞辰的原因。说庆祝圣母诞辰，是因为圣母自始胎就蒙受了无染原罪的恩典，而庆祝喜者若翰的诞辰呢，也是喜者若翰在母胎中时候，圣母去拜访表姐伊莎伯尔，主耶稣就赦免了他的原罪。这一点呢，我始终不知道教会在什么地方说过这个，所以他这个我灵赞颂无主的这两点，我有点质疑啊。我不是说让大家听我道理的人都要质疑这个，这是我提出我的一个看法来啊。因为我们说自母胎施染污染原罪，一直说的是圣母，这一说若翰，或者是若翰如果那时候赦免了原罪，他和圣母赦免原罪有什么区别？我觉得这个解释，不够充分。换句话说，教会庆祝二圣的诞辰，都是因为二者母胎蒙受了这个恩典，所以需要看那圣母污染原罪，是因为圣母的特殊身份，圣母天主之母。那喜者若翰呢？我觉得这个解释可能需要我们去，这句话呀，需要去解释解释，就是我灵赞颂无主这个上面的这个解释啊。那么上面这是我对这个庆死不庆生的一个解释，还请其他的，特别是神父弟兄们啊，给我一个指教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完全啊准确？另外，庆死不庆生不是我们这次分享的主要话题。我们要默想的是，喜者若翰的诞辰到底有何信仰含义？首先，咱们先说从圣者的诞辰看信仰。咱们接着还得要看我灵赞颂主啊，我灵赞颂主中说，天主天国祝圣中，圣教会庆祝诞生者只有二例。一是圣母圣诞，一是圣喜者若翰的诞生。我觉得教会只庆祝圣母和若翰的诞辰的看法，假如是象征意义的，就是说圣母和若翰象征，我觉得还可以解释。但是假如说数字上的，说就是教会就是庆祝他们两个，我这有待商榷。我说的是象征意义，是说教会庆祝圣母和若翰的诞辰，那有信仰意义。信仰意义是说，借着圣母圣诞和若翰诞辰，其实给我们信仰信息。数字的意思说，你只有圣母和若翰的诞生啊是庆祝的，那就是说其他的人就没有。假如是后者的意思，
我觉得需要解释。我的意思说，目前教会没有庆祝其他圣人圣女们的诞辰，但是并不代表以后不会有。啊，我想圣母、圣诞和若翰诞辰要告诉我们的信仰讯息才是重要的。这是今天教会邀请我们庆祝圣人诞辰的真正意义。那么，咱们下面的主要默想就是，这是我们主要的道理也算啊。上面只是我的一些看法。下面我们说，圣西者若翰的诞辰到底告诉我们什么？要想了解圣若翰西者的诞辰，咱们必须要回到整个圣经的传统中，啊，因为圣人诞辰这个它的意义呀，是根深在整个圣经的启示中，甚至在圣经的开始就向我们启示了诞生的这个信仰意义。那是在迦因杀死亚伯尔后，创世纪第4章25到26节说，亚当又认识了自己的妻子，他给她生了个儿子，给他起名叫舍特。天说，天主又赐给了我一个儿子，代替迦因杀的亚伯尔。舍特也生了一个儿子，给他起名叫厄诺士。那时人才开始呼求上主的名。很明显的，这两句经文告诉我们，圣诞是诞神生命的诞生，是生命战胜死亡、良善战胜邪恶的意义。所以，从圣经的开始，诞生，圣诞或者说就不是一般生理意义、生命意义、生理意义上的诞生，是指信仰的诞生。信仰的诞生只有天主可以做到，而正式意义的信仰诞生，那就要到亚伯朗以后了。在亚伯朗以后，从以撒格的诞生到若瑟的诞生，古圣若瑟，从梅瑟到撒母耳的诞生，都是特殊的诞生。还有从先知，撒母耳先知，比如还有众先知到众先知，诞生的意义就越来越普遍了。啊，普遍的意思是说，信仰的诞生并不只限于个别的人，每一个以色列子民，每一个天主的儿女，都是在天主圣爱中诞生的生命。天主借着耶利米亚先知就告诉我们这一点，就是你比如说今天咱们读这段圣经的意思说，上主对我说，我还没有在母胎内形成你以前，我已认识了你，在你还没有出离母胎以前，我已祝圣了你，选定了你做万民的先知。那么耶利米亚说这话的时候，或许他是指的他自己，很明显，今天我们听这话是指的我们每一个人。同样的，这个话语也借着以赛亚先知告诉我们说：“诸岛屿，请听；远方的人们，请静听。上帝用母腹中就召叫了我，自母胎中就给我起了名字。”以赛亚第49章第1节。的确，天主的话是指的先知，但是也是借着先知告诉每一位以色列人，每一个人都是天主自母胎中就召叫的，这是圣召的普遍性意义。那么这个意义呀，其实是到新约才圆满的，在新约的光照之下。天主的新子民都是天主的先知、司祭和君王，每一位基督徒都是天主在母胎中就被拣选的，所以圣召是来自母胎中的。也就是说，这圣召来自母胎中什么意思？是说天主的救赎、天主的大爱，在每一个生命诞生的时候已经临在，这是我们庆祝若翰诞生的意义。咱们想起宗徒书信，处处都能流露着主耶稣对每一位基督徒的召选之爱。当然，我们并不否定说天主在这众多的基督徒当中还会有一些特殊的召教。你比如说，今年慈悲年的使徒圣弗天纳修女，或者德勒萨姆母。但是在这些普特殊的，是为了告诉每一个基督徒，你也是被召教的。特殊的意思不是说鹤立鸡群，特殊的意思说他告诉我们每个人说，你也是被天主所爱的。啊，这才符合天主普爱众生的大爱。虽然天主的大爱首先是借着少数人揭露的，但是最终目的一定是面向普世人群每一个人的。啊，所以在这个意义上说，只有圣母和若翰的诞辰被庆祝的说法，我觉得需要多解释。我不敢说错啊，我说需要多解释。我们还要解释什么？下面咱就说圣人的诞辰到底有什么意思？我们从3点看：第一，信德的诞辰。信德也是信心的意思，信心的意义是远超过伦理道德的意义。当我们说伦理道德是指人性啊的意义，是一般的意义上，比如说3岁看大，7岁看老。你比如说一个人从母胎中就说一个伟人，社会小说都是这样说的，社会文学。
但是事实上，三岁看大，七岁看老，往往是反过来的，马后炮，就是事后诸葛亮。当我们看到一个人成功了，马上说：“哎，这个人成功，原来是从小时候就看出来了。”其实啊，事后诸葛亮都是没有绝对的。但是幸运的诞生则不一样，它不是宿命论，也不是偶然缘分说，而是建立在天诛必胜、善必胜恶的幸运的道理上。当我说幸运的道理的时候，就说天诛必胜从人母胎的时候已经彰显了。当我们说天诛必胜说，是说我们相信天诛的全能，必能战胜邪恶，是必然而非或许。必然是建立在他是天诛上，虽然我们人可以破坏天诛的功成和恩宠，但是最后的胜利一定是天诛的。天诛的大爱比人的邪恶大，天诛的恩宠可以征服人的心灵，因为天诛的全能和天诛的必胜必然。要不然，如果天诛连最后的胜利都不得，那天诛还是天诛吗？所以，天诛的这个意思就包括这个。所以，就从这个意义上说，天诛的胜利在人生命刚开始时就开始就决定了。咱们再说一次，决定并非宿命论，决定是从天诛那永恒计划中看到的。天诛的计划并不破坏人的自由。所以不是宿命论，但是呢，它的确是一个奥迹。第二是希望的诞生，那么希望是望的，望的是虽然我们还没有完全达到最后的目标，但是那个胜利的目标借着我们的望的，已经在我们的脚下开始了。在整个圣经的传统中，希望从来就不是泛泛的盼望或者情绪上的安慰，希望是真实的。借着天主的话，借着大奇迹，最美的就是借着圣者的诞生。梅瑟对于生活在埃及水深火热中的以色列子民来说，那就是个大希望。你读过出谷记的知道，撒母耳记，你读过撒母耳记的或者民长记的就知道，他对于那一片散沙、垂头丧气、刚刚到迦南散居的以色列人来说，就是希望。你说天主是希望的，天主怎么让我们看到这个希望？所以，同样的，大卫王或者先知们也是以色列子民的希望。希望就是这些圣人，更是使他们成圣的天主。所以圣人和天主是一致的，因为只有天主才可以使人成圣，因此看到圣人就是看到天主。那么圣人的诞生就是希望的肯定。咱们从圣经里开始，以色列子民的希望就是确定的，模棱两可的希望又怎么能称为希望呢？我们说肯定的希望，并非说希望是唾手可得，不需要经历考验的。反之，以色列子民的希望就是在考验中，都是在考验中诞生的希望，而考验中的希望才是肯定的希望。那些没有经历磨难的希望，顶多是情绪的安慰；只有从磨难中诞生的希望，才是安慰、鼓励、坚固人心的希望。希哲若翰的诞生，就是旧约圣人诞生的总会，因为他的诞生直接见证的就是主耶稣的诞生。耶稣才是所有诞生、生命诞生的泉源，一切希望的根基。最后，咱们说爱德的诞生。爱的是安慰和治愈，借着若翰的诞生，天主安慰医治了撒加利亚和伊撒伯尔的心，也是借着整个以色列子民的心，是痛苦不愈的心，是痛苦绝望的心。此时此刻，天主的安慰太重要了，而天主的安慰和医治不能是空话，必须是真实的生命才能安慰医治亚巴郎、撒拉那两颗备受折磨的心。所以说，以撒各应该是诞生的第一人，而若翰是最后一个。接下来是主耶稣，主耶稣是所有生命的圆满。那么今天我们不说咱们的诞生，是因为耶稣诞生之后，从此之后每个生命的诞生，主耶稣都亲临现场给予祝福。我们不能说只有若翰诞生的时候耶稣到跟前祝福，而是今天每一个人的生命诞生，主耶稣都亲临现场祝福每一个人生命啊，包括外教人、地球人，甚至包括整个生命的宇宙间的生命，都是在耶稣的爱里诞生的。这才是若翰诞生的信仰意义。最后，就让我们怀着信、望、爱三德，向生命之主耶稣祈祷。天主，你提拔了圣希哲若翰，为主耶稣准备一个善良的民族，求你赐给你子民心灵的喜乐，并引导所有信众走上救恩与和平的道路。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，阿门。